西都拿了吗？好，谢谢你们哦，谢谢你，拜拜。再一次。啊，你的大鼓，你的大鼓要踩大力一点，大鼓要大力一点。对对对。好，加油。现在画小鼓的位置，一个是瘦的，一个胖的。哇，这个小鼓怎么那么胖？瘦的胖的。为什么这个小鼓这么大颗？因为它是胖子，隔壁住胖子，然后隔壁又住瘦子。要对齐哦。啊，对。怎么样？它这个里面有感应器啊，你会不会写？感觉筹备了。筹备。这
样写得很好啊。你喝醉了、哦？哎呀，小心我！哎呀，小心我！你是疯了？他就指他自己的手，然后一生气。他真的超白痴，我旁边那一位真的超白痴，还偷画我的衣服。啊，你有没有给他偷偷画回去？你有给他画回去吗？什么？你有把他画回去吗？每次他要用我的东西，我就说白痴，给我还回来。那你不就气炸了？上次也是啊，我的纸没人拿走，还好我有发现。那、啊、你没有请他还给你吗？我觉得还给我，啊，不然你就死定了。大哥。